先看看这段影片。是不是没有声音？感觉怪怪的。好，我们来听一个有声音的版本。是不是很奇怪？明明画面是灰灰暗暗的，结果配的是欢乐的音效，那感觉就像你参加丧礼，结果后面放着那来一个正常的版本，这才对吧？是不是比较像我们熟悉的声音？如果声音不对，就会造成整支影片变得很无趣，让观众很难继续看下去。歌曲是振奋人心的，要不然古代打仗为何要打鼓？还有禅修打坐时为何要听波的声音？不是因为时髦，是因为音可以引导情绪和气氛。一个好的剧本很可能成败就在音乐上。一个普普的剧本也有可能因为音乐就成为神作。那适合的配乐要如何找呢？会不会很困难？其实要找到适合的配乐还真的有点难呢，除非你量身定做。但好消息来了，在剪映里面有非常多的音效素材可以免费使用。那不是使用剪映的观众不要走开，这些音乐都是能下载的，不用说一定要用剪映才能下载。下一集我会介绍其他网站，这样大家就能下载了。记得要订阅。好，我们直接进入剪辑画面，直接操作。先从这部影片的配乐做讲解。如果要看完整版的制作教学，可以点击右上角资讯栏观看。我们接着继续，先看一下整段影片。有没有发现，有时候一张照片里其实藏着关键线索哦。这张照片好像哪里不对，如果我们仔细看，会发现什么呢？可以看到画面中是目前 YouTube 最帅最红的 Andy 老师。好，来到一开始的地方，一开始会有提示声音，其实藏着关键线索哦。如果想要有提示的声音，这里点击音频、音效、搜寻、提示，每个音效都下载。听听看，就是这个了。这个就是我们想要的。拉到时间轴，调整一下位置，注意音量，不要超过你的声音。其实藏着关键线索，大约可以控制在-20到30之间。Enter。其实藏着关键线索，但是你可能会有一个疑问：如果我想要的音效却不知道是什么关键字怎么办？这就体现出剪映的强大搜寻功能。像刚刚的提示音呢，也可以找叮，你看也能找到我们的提示音。所以稍微找不到，可以找相关的关键字，基本上常用的就能容易找到。好的，来到放大这边刻意做了放大的特效，先看看没有音效的版本，是目前 YouTube 最帅最红的 Andy 老师。是不是感觉没有这么的振奋？来听听有音效的版本，是目前 YouTube 最帅最红的 Andy 老师。是不是增加了影片的节奏感？
但是放大的音效是目前 YouTube 要如何找呢？这不像提示，可以直接搜寻提示的关键字就很好找到了。但是跟动作有关的呢，可以搜寻放大。但其实是没有我们想要的，那怎么办呢？这边就要从联想的方向进行，我们要发挥想象力，想象一下这里印象中应该是怎样的音效。这里的放大有拉近、快速的感觉，快速会想到什么？对的，风。如果搜寻风，会发现都是刮风的音效。也不是我们想要的。对了，拟声词，风的拟声词是嘘，没错，就是修，口字旁。这么麻烦还要联想。对了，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，我会介绍音效下载的网站，里面会有示范的影片，会仔细讲解，这样就不用联想了。要记得订阅，才能得到第一手的讯息。我们回到嘘的音效上，找到这个嘘的音效，这就是我们要的。拉到时间轴，调整一下，点 YouTube。好了，影片注入灵魂了，竟然介绍了嘘的音效，就加码介绍另一个常用，却不知道要用什么关键字搜寻的音效。还有另一种音效，一样是拉近放大的画面，你听听看，这音效是不是很熟悉？关键字是什么呢？说一个大家可能不信，但是这却很常用，就是弹簧。诶，弹簧，没错，就是弹簧。在音效这边搜寻弹簧，下载下载下载。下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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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听听看，是不是像跳起来？尴尬，跳起来，尴尬，拉伸，这个是常用的拉近音效，这个也是常用的尴尬音效。没想到弹簧这么常用，这集内容就到这边。大家如果有什么音效不知道，也可以留言。好了，以上是这集的内容，下集更精彩。下一集会介绍一个音效下载网站。如果你有其他实用的剪映小技巧，欢迎分享给大家，让我们在这个友好的环境中互相鼓励，共同成长，交流更多剪片心得。请记得订阅、按赞，这样才能收到下一集的讯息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